好，观众朋友们好，今天是4月5号，这里是河南灭共之声。今天讲的一条主要话题是武汉疫情又再度爆发，这个基本上是每人都要过一次。好，下面接着这条新闻展开来聊一下。当然了，这个1个月前都听说这个武汉的疫情开始爆发，这个都是这个症状都是咳嗽，那当然，而且这个咳嗽还不是1天2天，一般都是1个月到2个月都不好，都这个情况。所以说我在武汉的这个亲戚朋友也跟他们这个联系了，也得知他们家的人。基本上这个在武汉的家的人，基本上都每人都这个感冒了一次，而且都是症状差不多，咳嗽，而且吃药打针完全不见效，完全是这个拖1、2个月以后自行慢慢的好的。所以说这是中共做的孽，做的恶。他在这个2、3年前这个搞的这个武汉 P4实验室。这个制造出来的这个蝙蝠病毒进行嫁接以后，搞出来的这个疫情，当然了，刚开始出来那是非常的这个厉害，死亡率极高，基本上这个一感染上都是死亡，都逃不掉的。所以通过了几代以后，这个疫情的几代。这个繁殖以后，才开始毒性慢慢的减弱，不至于这个感染就死。当然了，第一批感染的人基本上都死了嘛。这个而且还走在街上就能瞅人好的人倒在地下就没命了。所以说当时这个情境是非常恐怖的。当然到了后来，慢慢的这个病毒繁殖了几代以后。它的毒性就变弱了，虽然这个传染力非常强，但是它不至于死人。这个东西不至于死人的话，那当然就不会引起这个强烈的恐惧心理了，恐惧行为了。所以说，今年这个一开年又开始这个疫情又开始大爆发。当然了，我们都知道这个中共国的疫情1天都没间断过。只不过是爆发还是这一般的流传，这个少数人感染，那就不会引起恐慌。每当这个大量的爆发的时候，这个医院的人满为患的时候，大家都心里明白，就看着这个疫情又开始大爆发了。所以说，这个武汉现在基本上又开始大爆发了，而且基本上人人过关。这个不管是男女老少，这个都基本上感染了一遍，都是这个同样的症状，咳嗽，这个发烧，这个好像是感冒的症状，但是它就是吃感冒药也好，吃什么消炎的药也好，都是不见症状减轻好转，所以都是完全是这个拖过来的。长期的往下拖挺过来的，所以说有的人这个好了，有的人还继续的还在咳嗽，还在发烧当中，所以说这个武汉这会这个病毒又开始大流行、大爆发，当然给人这个生活这个带来了这个深重的灾难，这是肯定的。你说一个人发烧咳嗽，完全这个不想吃不想喝。不想动，你说那对生活质量是多大的拖欠，多大的亏损？所以说这就是中共做的好事，习近平做的好事，在武汉 P4实验室，特别是石正丽，他还得了什么奖？这种人就是该死，应该这个全国人民应该讨伐他，应该将他这个。一口水一口唾沫把他淹死，这种人的这个
制造的罪孽太大了。那当然了，他们这个史自立的血债应该是1000万以上，几亿以上。中国人都死了几亿人，全世界才死了600万，但是中共武汉那一次都不止，第一次爆发都不止死了600万。所以说，这个史自立的这个罪孽是非常深重的。我相信他的全家一定不会落得好的，这是肯定的，一定会这个得到报应的。这一点应该是毫无疑问的。当然了，这个因为他的这个罪孽太深重了，那任何人都承担不起。你说你搞死几千万人、上亿人、上几亿人，你说这个灾孽是多么的深重。所以说他这个史自立家呢，我看他几代人都这个还不了这个报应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说这个史自立本人一定不会得好死，这是肯定的。而且他的子女、他的这个家属都会不得好死，都会得到报应的。因为你害人太多嘛，那不是害这个几百个人、几十人、几千人的问题，你是上亿人、几亿人的这个生命都在这个在你的做出来的这个病毒的摧残下，这个丧失了生命。你说你这个灾难是多么大，这个罪孽是多么的深重。所以说这个我不知道中国人什么时候才能逃脱这个病毒的阴影，因为在这个从2000年一直到现在2014年，快4年的时间了，基本上这个末影没有在这个中国的大地上离开过，一直在这个源源不断的在进行互相传播、互相的这个感染、互相的折磨当中，而且死亡人无数，到处都在死人嘛，而且死亡的人数也非常多嘛。你看那几个新闻都说嘛，人都看到很多新粉，添了很多新粉嘛，那就是这个新亡故的人嘛，不分年龄段都在死亡死人。所以说这个病毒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够离开这个国家，离开世界，再不要再这个继续的进行传播、进行感染。希望什么时候能够离开这种循环的状态就好了，还人民一个安宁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谢谢大家，今天也聊到这里。